头呗，我碰它呀会回头吗？我也是刚才没。情绪
光着的，对我的口。好的是更适合在我们的这个间店里面，就是这边饼干。可以不？好。往这里往上，那里你还没有。我操！
帮我拍一个，然后到时候发给我。给他买一个。因为那个风格就不一样，那个颜色没有。这比日本还好看。啊。不敢了。